这就是街舞六总决赛迎来灵魂人物的回归，那就是王一博，瞬间热度飙升。得知王一博现身街舞六总决赛，喜欢的人纷潮出动。这次总决赛选在澳门伦敦人艺术馆进行现场直播，王一博提前抵达澳门，这次队长大秀，没想到会有一个别样精彩的舞台秀。看到节目单后，我们终究还是被拿捏了。王一博跳原汁原味的 hiphop， 这是王一博的强项，也是我们首次认识他，他就用 hiphop 一脚踹开我们心门的舞种。不过节目很懂得大家的兴奋，结果把王一博出场的节目安排在后面出场。说到底，这样我们就一整晚就会观看，不知道会不会王一博出镜，有没有专属机位都不得而知。不过放出的海报中，我们还是被王一博的着装而吸引到，这次的穿搭挺不一样，风格主推一个国风与嘻哈风格结合，配合王一博的舞台秀， Hip Hop Forever 由此可见。这次舞台秀前后呼应，中式印花短褂搭配印花卫衣，叠穿的出来的效果很嘻哈，休闲的宽松裤子，小白鞋，亮眼的地方还是针织帽，这种混搭风格与众不同，不愧是时尚 icon。果然不一样的风格给人赏心悦目的既视感，别穿出来的效果也许只能王一博可以驾驭，别人可能穿出来臃肿的感觉，可是到他这里却与众不同的时髦感。说一下，这件印花短袖来自于阿米里，内搭的卫衣同样也是他家，这已经不是王一博头一次穿他家的衣服，很有风格和特色，搭配王一博的身材轻松驾驭住。没办法，王一博的气质总会把难穿的衣服，一般人难驾驭的衣服反而到了他这里，总能穿出细节的风格来，果然是厉害，难怪时尚圈都追捧的男人。王一博近期现身都一直佩戴不同的帽子，不是假发就是各种的棒球帽和针织帽，就是没了保护发型都在猜测是短发，可能具体短到各种程度我们不得而知，估计盲目猜测应该和长空中雷雨的差不多，还不至于是寸头。这次王一博携手一波王炸的队员跳 hip hop， 有始有终，也许这会是一次告别的舞台，可是王一博对待街舞的态度和贡献会成为中国街舞的发展留下了自己浓墨重彩的一笔。我是小肥妖，吹捧王一博从不来虚的，街舞是王一博的领地，更是他的统治区，提及街舞你会想到谁？那自然是王一博，彼此成就，留名青史。哎呀，他让多少人改变了对街舞的认知，带动了全民街舞热潮，跨不完，根本跨不完。王一博的进阶之路已经迈入一个全新的阶段，这段时间的王一博，不少人发现他貌似进入了事业的另外一个阶段，三部影片的上映，转型演员很成功，实际拿到手含金量高的奖项得到了提名，业界给予了肯定，可是王一博却越发低调起来，哪怕频繁出镜，貌似现身的时间也不会太长，更是匆匆而来，匆匆而去。同时很多人说王一博现在也在逐渐去流量化，从爆火后接的综艺除了天天向上以外，就是这就是街舞，甚至成就了王一博，让他出圈的同时更收获了大批舞迷，直接把他上交给国家，更是助燃了他在体育圈的影响力，成为了一个代表 C 世代的代表，可谓家喻户晓，火上更火的节奏，更是出现了王一博现象级热度。可是有些人却针对近期王一博的一些话题大做文章，说他如今飞身后现身后有些敷衍了事，采访也是能不说就不说，主打一个应付，整个人清冷，不苟言笑，甚至还在维权上面很主动，貌似有些过河拆桥的感觉。听到这些说辞后感觉很好笑，王一博果然是热度地带，哪怕他在低调显然已经不允许，各个圈层都需要他，处处提及他，谁让流水的流量经不起被扒，出圈即是事业高峰，随即消失殆尽，只有铁打的王一博一直爆火了5年，没办法，就是棒，甚至喜欢他的人越来越多，粉丝粘性高，平台资本都喜欢，更是一位上交给国家的男人，能不受欢迎吗？王一博有点慢热，也是一位不善言辞，他是做事的人，他就是人气高，才会尽量低调，能少说也少说的那种人。
结果却被人说板着脸回答问题言简意赅，着实有些无奈，说多了容易被人从中作梗，制造话题，说的少居然都被说。一句话，王一博太难了。没办法，就是这么火，就是这么人气高，一举一动都会被放大，这也是为何他会维权后被人盯着大做文章，饱受非议。一句话，他是流量更高于流量，哪怕他不需要，可是各个圈层都需要他，粉丝甚至还怕他跑了，